身心去。有就现有画布两手平行拉开成直线，没有环保。所以跟着环保啊，以后啊跟着一个原型中间有个点，这叫做外单点。在中国的情况上呢，有内单点、外单点、上单点、下单点、中单点，一个外单点。要把从外单点收起到内单点，然后从两边把气冲向劳工心，对，好，好，退两手招气，两手环保，不拆气，把气由从外单点拆入内单点，由下劳工血放气，该刚才该动作，这是卧龙神经，该动作像一条水的龙心了，他把筋骨伸动一下，正像我们人有时喊成懒腰，这叫卧龙神经。再到下面的动作，倒修旋虚，起，倒修旋虚，怎么样倒学呢？一个道士啊，因为该个卷是武当、吕布当中道士领的，他们都是长，他们都是很长的袖子，好，那把袖子甩甩撑了。倒修旋虚，要虚正一下，因为缠着手掌不好练功啊，这叫倒修旋虚啊。再来听啊，一个道士把袖子甩撑了，下面是无量千针，是道家的一个理解性动作啊。先跟我从头起，要记得用身子把后手带过来，从头顶这样想，好像有股气从白肺往下至丹顶。这个无量千针首先请记得，左手手腕开开向上，对着左手右手手捂，右手拇指向扣连番，跟神气啊形成一个连番回流，中指微微向中向前面突出。这个手就这个手叫勾引手，请你们看看那个勾引菩萨和雕刻都是这个手型啊，直接听着要勾引手型。请跟我从头来一片三个动作，微气，无论神经啊还好动作，意识没有差到，就把手型做好了，强制必须是随着巩固的进行，咬的扭转他当同时进行，在到底我要拉伸，老同志别老啊，就原来为萎缩，通过拉伸来达到防老抗老的作用，精神作用。无论神经接触，下面倒修旋虚，记得脚并排向前，倒修旋虚，下面无量千针，这个练功啊叫节节开，要一片的环保啊，去环保你请不要，首先是接，再是走，再是捂，再是支，不要翻过了，不要先把手裹的筋捂筋弯着，再个高你看这个躯体很难看，也不符合气机的运行，所以千万注意，运动必须是要记得从大关节到小关节，从身体的一部分再向身体的外侧运动，看先从身体发力，你听我的，按无量先生身子先发力，再带动肩，肩带走，再带到肢，都要从单的盖头位置发出一个力量波，气机从盖开的把带动，千万不要从别小肢和肢直接外的部分先动，再向内，那内向外动啊，内向外动。